导出。温度到100度，就开始跳。要不要到100度 OK， 所以等一下吧。比较像浓汤。豆浆。品尝。这里。哦，热热热。浓的。感觉怎么样？最好喝的豆浆，因为现在豆子好。汤，浓浓的汤。不是还没得，我很锅最好喝的。所以它可以再加点什么芝麻之类的。哎，对，芝麻。花生也可以。对，花生。一个 cream 呢？结果全部都是你喝的啊。我给你们一杯子。我们都喝这种的，然后你喝这个，会不会差别太大了？